嗨，我是姐夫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做烤甜椒。在处理甜椒的时候，姐夫习惯会从这边下去，跟这边下去，这条线这边就是两片连接的地方，这里啊中间有白白的，如果我们从这边下刀，就可以把白色的部分轻易的取掉啊。姐夫啊，示范给大家看，然后呢拨开。头我们就放这里啊，像这样子的时候啊，我们就可以用刀子很轻易的把这白色的部分取掉。好，这样是不是很好？好，很好看。像这样子，把剩下的甜椒也做一个基本的处理。好了，甜椒我们已经稍微处理好了，那现在啊，我们把它切起来，像这样子。好，拿一个烤盘，那我们摆稍微把甜椒摆一下。一点现磨的海盐，黑胡椒，淋上一点特级的橄榄油。点新鲜的百里香，来蒜头片，烤箱预热250度，大概烤个15分钟20分钟，直接下去烤。香喷喷，热腾腾，滋滋炸响。淋上一些 balsamico 意大利老醋，美美的，有了装饰，又漂亮又好吃。烤甜椒佐意大利老醋。简单又快速的美味，完成喽！嗨，我是姐夫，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来做香料烤地瓜。地瓜洗干净，我们现在先削皮。削好皮的地瓜，我们现在把它切块，像这个比较大块的，我把它切成滚刀。像这个比较小条的，我们直接切圈。地瓜切好了，现在淋点橄榄油，撒点黑胡椒，迷迭香。搅拌一下，我们准备一个烤盘，切点奶油，烤箱先预热，我现在先用200度，先烤10分钟。我们先拿出来，搅拌一下，然后我们待会再继续烤，这样子我们才会比较平均，融化的奶油也会平均沾上地瓜。接下来我们再继续烤20分钟。好香哦，
好，我们再烤15分钟。哇，好咯，香喷喷。淋上枫糖浆，那搅拌一下，让它均匀的都沾到枫糖浆，油油亮亮，闪闪动人。好，完成，姐夫的香料烤地瓜完成喽。嗨，我是姐夫，大家好，我们先来做迷迭香烤番茄。好，我们拿一个烤盘，然后小番茄把它洗干净，倒进去，铺平，撒点海盐，这盆黑胡椒，烤箱预热250度，烤30分钟。迷迭香烤番茄完成咯。